要带予咱一个方式来甲咱讲，你毋免烦恼，做做事囝仔明仔日会临到，做做事真正好伫面了。总是咱有一个主，伊掌管平安在，伊要陪咱一路行头。来，咱来念一个诗歌。我毋知明仔日会怎样，总是主家己记得。
我一路唱一条诗歌，来甲你讲，你愿意做啥物？你是哈尼卑微，总是主疼你，主甲我同在，我宁愿烦恼。来，三个来吟一条诗歌，也是第一站，最咱做一个信仰的一个特色。免烦恼，主带路，一路到。Thank you.